心中是熊猫丸子头。斜上方取头发，在这里绑一个小揪揪，接着中个洞，把头发从前往后拉过来，让辫子理顺，从这个洞从前往后拉过来，让这里就自然的拱起来一个环，把它这样拉开，就变成一个小丸曲。把刚刚掏来掏去的这个发尾用离子夹固定一下就可以，挑出一缕头发变成一个三曲辫，后面带一个蝴蝶结。我只求今朝拥你入怀抱，红尘客绽放似刀。